台中市捷运绿线预计呢在2020年通车，而相关的人员也陆续的招考当中。不过啊，有议员就质疑了，台中捷运公司去年进行两次招考取材的模式违反常规，不但考试的方式跟其他县市捷运取材的方式有差异，而且啊，这试题跟答案都不公开，有黑箱的疑虑，因此呢，要求要重新举办考试。台中市捷运绿线预计在2020年通车，不过人才招考却遭爆黑箱作业。有议员就质疑台中捷运公司在去年度所进行的两次招考取材模式违反常规，与其他县市的捷运取材方式差异大，要求重新举办考试。有一批人就被通知说你的笔试通过了，要参加面试，但是面试的时候笔试的成绩完全不采计，等于全部100%，又是采用这个面试，也就是口试的成绩来录取。那总共呢，录取了81个人。我们觉得这150个人的录取呢，都违反考试相关的公平性。议员质疑捷运公司在第一次进行人力征补时仅用口试就决定禁用名单，而下半年度8月终结第二次征补时有安排笔试，但笔试的题目与答案均不公布，也质疑终结去年招考的公平性。如果议会决议的话，我们会遵照办理。建议卢秀燕市长对于这些没有办法证明这一场考试公平性的这些录取的考生，我们应该对他们的本职学能再予以检验，所以希望卢市长能够办理重考事宜。那卢市长说只要我们议会同意啊，他就表示尊重，因此我们已经提案。卢市长也表示，新市府会尊重议会的决议，只要议员提案，市府会依法行政办理。后续交通局也会配合捷运绿线工程的实际进度，来进行各项准备工作以及人员进行招募作业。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